奔驰 GLC 253前差速器，这是一个通病，所有车主都躲不过这个问题，就是这个管子的问题。这个差速器透气管原装的很短的，现在我们都把它更换成长的，因为下雨天或是水坑很容易就进水，进水之后里边的轴承、齿轮都会产生异响。这是原厂的透气帽，它是很短的，所以很容易进水。现在我们为了改良它，把这个透气管加长，这样才能解决这个进水的问题。差速器我们全部都是测试它的性能，包括漏油、异响、震动。为什么要测试好质量呢？因为拆装在车上工作量非常大，测试好的产品才能放心的交付给客户，这样才能为客户省时间、省人工、省金钱。刷到这个视频，请记得收藏，关注王师傅，修车少走弯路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